师傅说砌墙衣柜就是脱裤子放屁，一个侧边柜就能解决的事情，干嘛还大费周章的砌墙呢？深度65，宽度40，以前传统钉珠柜隔板太多，现在通通不要，内部就做这种上墙的壁挂衣架，一点空间也不浪费。底部做底柜，不仅防尘，还能收纳其他杂物。换季的被褥你就放上面，中间全部挂一区，洗完晒干的衣服直接往上挂，不用叠，因为它是卡扣式设计，想调整布局也能灵活的变化。外面装上柜门，既好看还能防尘。